Hello，大家好，我是车轮。咱们今天试一个车啊，这是12年的福克斯自动挡的。现在啥情况？车主反映两个问题，一个是底盘异响啊，现在咱们在试车；另外一个就是抖动。这个车呢，抖动它并不是说发动机抖啊，是因为这车现在是9万公里，发动机机脚不太好了，把这个本身它发动机就有点抖动的，然后把这点抖动呢传递给车身了啊，所以说坐车里明显感觉到抖动，这是一个问题啊。像福克斯1.8的这个时间长了，就是说有个7、8万公里左右，机脚都有点不太好啊，共振产生的震动，轻微的共振动，并不是说抖得厉害那种啊，抖得厉害那是发动机问题。现在这个底盘异响呢，咱们刚开出来，声音不是说特别大，但是一直有。这个节奏呢，就是过平路也会有，你稍微带点方向，转弯的时候呢也会有，但是声音听着也不是说特别明显。平路上基本上有的时候很少啊，大多数是在这种鹅卵石路面，就是高突不停，也不是说特别大的坎儿那种，高突不平的，就是凹凸不平的路面，然后节奏越快，它就咯越多啊。你看见它没接？像等红灯的话，现在踩刹车，整个车就有点震动，不是有一点啊，不轻的还这个震动。这个声音你带点方向，现在咱们到转盘这儿转这个转盘，它就比较明显。我不知道麦里头能不能听见这个声音。应该听不见。你听见了没？应该听不见那个声音。啊，不，你听见了吧？听到了。把这个麦放那儿比较明显。不一定。咯吱咯吱，它一是咯吱咯吱，然后呢，这个声音首先它咯吱咯吱呢，就容易让你判断错误了，判断是减震，因为这个车主在别的地方别人给他说的是减震，我呢我感觉像减震，它也不像，就像咱们现在这样直路开着很少有，现在咱们来这段啊。不能说它是封闭路段，但是没车啊，一天过不了几个车，整个马路上没什么车。咱们去摇这个方向盘，整个车身让它这样错的话，它也会响。应该得大幅度啊。稍微快一点。拿着。刚才我跟你说，还有一个就是它
爬还是我爬？给，我爬。你爬呗。那让爬几个上这样跳。对，待会儿我给你开起来，你插在那儿。把这个怼那个顶角上啊。对，然后你趴在上面，在这我开个80码，在这绕一圈。那你是准备给我送坑里？不至于。这玩意儿不适宜用在这个场景，直接趴那儿听，要不？试一下吧。怎么能直接的让它这个声音一直响，试出来，是吧？这玩意儿，你要是说左右摇的话，我操，我怕我趴那儿给我摇下去了。那就原地打转呗。原地这样转呗，甩呀。甩，原地转呗。你这个车共振就是厉害，哈啦啦震的哪都震。就那犄角，特别是那个正时犄角。哎，你开我来听。为了你的以后的幸福，我来冒这个险。放过一匹。我来冒这个险。哈哈，这样啊？我看。你拍的时候，我就上面准备好了，然后就往上一拍，然后就这样拍。我说你就这样拍，那你说你不给我拿钥匙啊？不给你拿啥？不给你拿钥匙开机盖啊？我看。怎么拍呀？就这样拍啊？啊？你不趴机盖上吗？拿钥匙啊！拿钥匙把机盖打开。我觉得他这个车有点操心，那机盖的机舱短呢。也是。再给我干地上，我操！一下子你在沙发车给我撵了。也不能这么趴，被别人看到了怎么讲？你妈一会儿本来走着，咱俩走着来的，你把我拉回去了，可就。还是那啥吧，我先坐车里听听吧，坐车里开窗户。我先坐车里听一下，啊。上去。来，试一下，看看能不能听见。听见了？听边上吧。外边啥也听不见，风噪太大。你下车，你这样晃一下，看能不能听出来。你要不要再爬上听听呢？不爬了，不爬了。他这个车太短，爬上去，而且你得趴在那个顶角那儿去听它这个平面轴承，看才能确定是不是它。晃一下，看能不能听出来。晃一下，不一定能晃出来了吧？试试。这样晃，啥也听不出来。咱俩使劲。哎，使劲。哎，是这个声音吗？是有点像啊，但是它这个是咯吱咯吱的声音。这边有个铁盖，看不到，晃这边。有那个感觉了啊。有点感觉了。啊，咱俩一起晃，反正。来，再晃。有点像。你晃。我按不动啊。使点劲，再使点劲。来，我站这个位置，我再晃晃它。来。
咋出不来了呢？就这纸板，你说是减震还是平面轴承？平面轴承。挺着像上面这个顶角这一块吧。对，走回。直接换呀？直接拆。秒啥的？秒不秒？拆开看看就知道了。这意思直接秒啥？现在咱们这个平面轴承呢已经拆掉了啊，这个是新的，我手拿这个，它非常紧。这个旧的呢，一是油已经漏了，去转的话它发涩，就是咯咯噔噔的那种，然后有矿量。现在咱单手拿晃不出来，它有矿量。这个是它的顶胶，顶胶呢我一起连着调回来了啊。刚才那个拿的顶胶旧的是个带轴承的，这个不带轴承，可以看到它压扁了。新的呢，它是比较厚的，其实不换这个顶胶呢也可以，但是顺便咱们拆开了就一起调回来，因为减震是没任何问题。这个现在咱们这是没有分体的啊，这是顶胶和轴承连一起的旧件啊。咱们这样去转它，它有涩，非常涩。听到这个声音了吧？刷刷的，这个会有什么影响啊？它会方向盘沉，就是说你如果说感觉方向比以前沉了，这个也有可能会造成啊。还有一个就是它旷了，知道吧？这个旷量就会导致上去之后，哎，过那种小的戈丁路，然后哎出现那个异响。所以说甭看它是一个轴承，就这种轴承爱出现异响，为什么呢？它是塑料的上下。平面轴承分很多种，有这么小的，也有这么大的，特别薄的，就是薄的怎么说呢？薄溜溜的一点，中间夹着小轴承、小钢珠啊，然后薄溜溜的一点，大的那种不爱坏啊，爱坏的就是这种厚的塑料的，还有一个就是圆的，就是圆的那个轴承呢也爱坏，因为它是一个像韩系上面装的那个圆的轴承比较多，像美系上面装的福特啦什么的装的这种平面轴承比较多，然后那个法系装的那种薄薄铁片的平面轴承比较多，薄铁片那个不会出现异响，但是它会导致方向盘沉啊，因为那玩意儿里头碎了之后也是转着发涩，但是它不会异响，因为它太薄了。像这种还有小的圆的固定在减震丝中间那个也爱出现异响，就这么个东西导致的啊。现在是完全没那响声了啊！其实一出门一过个坎儿，拐个弯它就能感觉到整个开的底盘的感觉，它就跟之前不一样了。你别小看它这两个平面轴承，它的作用相当之大。就是说它有点问题，这整个底盘也是感觉到一种散的状态，因为它的支点很重要。现在去晃去拐弯，它都没有那响声了。机脚改天再换，今天把这个解决了，改天换机脚。现在咱们回去，咱们先把这个配件多少钱确定了。我刚才光拿了配件，没问人家多少钱，这会儿好收费呀。喂，那两个轴承多少钱？加上那个顶胶也用了，跟那个平面轴承也用了。这个片是35，顶胶40嘛。顶胶40，轴承35，也就是75加75。
75加75，150，我转给你了。好，换了2个平面轴承，2个顶胶，就是减震的顶胶，那个压的有点变形。减震是没事儿，减震没有漏油，压力也还可以。啊，怎么样？好了，没了。没了我钱没了， ，400块钱一共。我转你微信了。好，我一会转微信。行开车。然后就是机脚，到时候你随时过来就行了。行。啊，好，我直接转你微信。好，走吧。好。咱们最后说一下它这个轴承，这个轴承坏的话，你上架子检查不出来。为什么这么说呢？你去撬去晃不出来啊，因为它的间隙特别小，而且去晃的时候，它跟支臂或者是底盘上其他的配件还有平衡杠、输拉杆了，跟这些晃的时候感觉不一样，所以说它这个东西一般轻易不好检查出来，只有听靠感觉。Hello， 大家好，我是车轮。这个车现在是啥情况？水温高啊，它是在别的地方换了节温器，一开始说的是节温器的问题，换完节温器呢，水温还高。换节温器之前，他摸着是上水管、下水管不一个温度，所以才换的节温器。但是换完节温器之后，上下水管还是不一个温度。现在的意思就是说，它为什么不在一个温度？节温器打不开会造成不是一个温度啊，但是循环不好也会不在一个温度。这个车是一个姐姐介绍的，经常看我视频的都知道。有一期我出的一个她介绍的一个 CHR 丰田的，当时是趴在车头上检查一个车的异响，那个看过视频的都知道，那这个也是她介绍的啊。但是呢，这个车是外地的，她明天要回家，现在初步我个人来判断这个问题所在哪儿，我觉得是水泵。但是呢，这车不像有的车水泵好拆，这车的水泵拆字也麻烦，说麻烦嘛也还行，但是现在这个时间点呢，他明天要回去，我估计来不及，说是晚上要走，明天得到家，咱给这个姐姐打个电话，跟她说一下。喂，姐，哎，咱这个车现在我目前检查，我觉得应该是水泵。但是我要是去拆这个水泵，我估计今儿就完不了了。那啥时候能好？因为我现在判断，我觉得是水泵，因为他不是在别的地方把节温器都换了嘛。然后别的地方也没说出来个1、2、3哈。对。现在我觉得是水泵，所以说确定100%是。行。你等一下啊。哎姐，那个现在我检查咱这车，我觉得是水泵，但是我要是拆这个水泵，今天有可能就完不了了，得到明天中午或者下午完了。明天中午到下午才可以接受啊？对，才可以完事儿。就是说，现在这个情况呢，我怀疑是水泵，我觉得8、9不离10啊，我不敢说确定100%，但是我给它拆掉以后就确定100%是不是它了，知道吧？所以说我跟你说一声，就是说我一拆的话，有可能就得到明天中午或者下午完事了这个车。对，你现在就是说，我再问一遍啊，你就是高温之前别的地方啥都没动哈？啥的地方都没动。都没动过，就是开着正常开着，突然高温了，然后高温之后你开到修理厂检查，他说是节温器，你就换了个节温器，换了节温器也不好使是吧？
对，那你如果说时间上允许的话，那我现在就开始拆了。行吧？明天中午到明天下午，拆吧，拆。行，那我就拆了。拆了我看看今天晚上能拆掉的话，我就给你回个话。好，行。嗯，好，OK。那就拆。所以说，咱得提前跟他沟通一下。现在，我觉得8、9不离十是水泵的原因。刚才试车试了10多分钟，车刚放这啊，因为他放这车就走了。现在咱们就拆开，看一下到底是不是水泵所导致的这个问题。这水泵嘛，咱们马上拆掉啊，最后几条螺丝，因为它这个水泵怎么说呢？说好换嘛也还行，说不好换嘛也还行，说好换也不是特别好换的东西。它是一个链条去带的，但是有个专用工具就不用拆这个正式壳，也不用去拆链条。螺丝都拆完了，现在给它撬一下，把它水泵给它不用撬，先活动一下。哎，掉了啊！看看是不是水泵问题。这个是水泵轮，然后它上面有个链轮啊，就是齿轮，这是旧的水泵，新的我还没调货呢。现在先看是不是它的问题。它扣在正式链壳里边，可以看到这里边全是油，靠链条来带动的，并不是靠皮带。有的车型是靠皮带啊，大多数车型是靠皮带去带动的，有靠正时的，有靠发电机皮带单独去驱动的。这个就是说靠的是正时链条。看一下水泵这里边，这就是这个车所在的问题啊。水泵液齿磨完了。水泵的齿子可以看到光剩片了，所以它泵不起水，所以说会产生一个上下水管温度也不一样。这个可以看到 GM 原厂的水泵，原车的水泵，这个车目前跑了是38万公里，可以想象它磨损的一个程度。可以看到这块卷起来的那个叶轮呢，它就是薄了，因为这个车换防冻液不及时，导致有一些腐蚀啊，腐蚀这个水泵的叶轮。这个叶轮腐蚀了以后，越来越削薄。本来它是应该立齿的啊，就是说立齿的，然后才能泵起来水，结果削薄成纸片的形状了。现在就光剩这个一个纸片去循环，所以说导致上下水管温度不同。你误判以为是节温器打不开，换了节温器还是不好使，就是因为水泵循环不好。当你把节温器拆了，它水温能保持不高，但是风扇会一直转。为什么风扇会一直转？因为你的水泵水循环不好，所以风扇就检测到你想高温，但是必须得一直给它散热。跑起来还好点，因为你一跑起来油门大点，这个水泵还能起那么点作用。但是它完全起不到一个更好的作用。你听懂了没？听懂了。你这录到了没有？录到了。哦。你听懂了没？听懂了。你了解它的原理了没有？了解了，它这个。所以说再判断，你都有所根据，这都是经验，知道没有？你看里边磨成啥了？光剩一些片了。这种情况多。对。38万公里，就跟那天咱判断的要是，哎，38万公里原车的，干38万公里，它还不漏防冻液。我操，这个车其实它最大的毛病就是爱漏，这个水泵，这个盖子这块爱漏啊，就这块爱漏，但是它他妈没漏，磨成这边儿了。你说那铁渣子都磨哪儿去？真的咋？老不换防冻液，它那个腐蚀的这个叶轮，腐蚀的削薄了，削薄，上一层那个打弯处的叶轮腐蚀没了，光剩个这了。慧姐，哎，他这个车已经拆开了，问题已经找到了，就是我说的这种情况，水泵坏了。
水泵是怎么坏的？我已经把这个拍了个视频发给你了，你一会儿可以看一下。咱这个就是连房东业，连工费，连这个水泵总成，因为它这个一换就是一个总成，完事儿一共下来是800块钱。啊，行，你给修。连房东业，连工费，连这个水泵。你就很优惠了，那都是我自己人，都是我哥。我知道姐。因为那个车有问题了，然后昨天我们去看不下去了，那个说他关键是啥，他急着要走，那要有事儿的。对，我明白姐，你放心，你给兄弟也介绍不少活了。人也不少了，你都给优惠的啊。对，你放心。啊。完了，那个你给我发的，我看还有2个问题，就是大灯什么的，我等先把这个水泵装好了，然后那个我再看，好吧？行，你今天务必给他修好，他明天早上一早他必须得走，他那边也有事儿的，电话催个不停的。行，我今天给他修好。你赶快下午给他赶出来，好吧？行，好嘞姐，好。谢好谢了啊。好，我给你微信联系咱，他是什么？你说是水泵，还有什么防冻液，还有什么？水泵、防冻液加工费一起。好。行，我跟他说一声。好嘞姐，好，谢谢啊。这个水泵品牌的啊，200多块钱，加上防冻液下来，咱们本钱合到300块钱一般。当然这个东西就是拆装麻烦点啊，剩下的都是工费钱，再加上一个节温器底座180块钱，剩下的是工费。马上开始装。这个咱们新水泵已经到了啊，可以看出来新的水泵这个叶轮呢后期改了，它改成双层式叠加式的啊，上面也有一层，然后中间这么厚的叶片，再加上你说这玩意儿它早用这它还能坏吗？是不是？你看它这个薄一层铁嘛，时间长了腐蚀涮就剩铁片子了，改良了就只能是这么说。这个链条轮还在上面，直接把链条轮拆掉，这样就直接把水泵装上去，因为那个链条轮咱们固定好的，这样就错不了正时，不用动正时，就可以省很多工费。把它装好，就这么个东西。都好了。对，都弄好了。确切那个就是水泵。就是水泵。水泵这不是换下来的，在这呢。我当时给他拍了个视频嘛，不是？给那我姐给他拍了个视频。这个水泵。已经不转了啊。转，这个里边你看它这个齿了没？这个齿你看吃成啥了？就光剩叶片了。就是，这就是啥？你换防冻液不勤所导致的。还是这个样子啊？对，换防冻液不勤，你不是说放出来那防冻液就是第一次放出来的防冻液全是渣子似的跟？那就是因为长时间不换防冻液腐蚀的。那一般多长时间要把我全部换一次？防冻液，谢谢。一般就是4万公里，或者是按4、5年时间一换。这要换啊？估计他给你拍的老。然后把这里边齿子，你看吃的就剩，本来它很厚的，知道吧？完了。然后很厚，它不仅是厚，往上立着齿呢，知道吧？然后你看见这个齿了没？弯的这个，它有往上立着的，立这么高呢，立到这个边沿上呢。然后给腐蚀的光剩一点尖了，所以它泵水就泵不起来了。今天它力度不够了。对。然后你那个前大灯，那不是开灯它就远近光一起亮吗？对。这大灯开关坏了，然后换了个大灯开关，后边灯是右后刹车灯不亮，换了个灯泡。对，都弄好了。好，谢谢了。你去看哈。水温什么的都试好了。行，好。要么我妹妹说，哎呀，你去那儿秀秀手艺好的很。他给我介绍好多客户了。对。好。行，好。来，我把费用给你。就是我那时候给我姐也说了，水泵加上工费加上防冻液那个是800块钱，
然后那个开关给你算是260，嗯，800加个260，1060，啊，灯泡就不用算，他这加到一块儿是1060，这么多。对，一个开关那个开关总成是260，然后水泵是个800块钱。他跟我说总共是，我说是800。当时你看啊，当时我跟他说的800，那时候他还没跟我说灯光这个问题呢。因为昨天是啥？昨天我不是然后说了啊我当时就，你可以看到我给他发的这个语音，说的就是水泵加防冻液加工费是800块钱，然后开关当时还没说呢。后期他跟我说完灯光的这个问题，因为说灯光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已经把水泵装好了。他说这个问题，我然后去检查的，那个灯光大灯是开关的问题，就换了个开关。然后这个是灯泡。少点嘛。你这样1000块钱，真的，咱那我那姐姐给我，我说没多要。哎，真900。950，真的。我也不说了，要跟你说。不是真的姐，我能做到给你最大的优惠，肯定做到给你最大的优惠。950真的，咱不说。你是这样子900，因为我们车也经常也回来呢。我知道。我这有啥问题嘞？我不是说你是外地车不外地车啊，我不是说另眼对待。因为既然我姐她给我介绍客户，知道吧？我肯定这个东西就不是。对，所以说。950真的950。你这么惯了，下次我俺这个货也多的很，看车多的很，给你多介绍几个起来了。对的。我知道介绍。对的，不是。你看这，那个进去也好，这个差别。真的950，真的950，这东西，开关这个本来我就没给你要什么那什么价钱，真的姐姐，真的950，我能给你便宜，已经便宜了，那是，这都110了。对不对？是不是？咱实话实说的，因为那开关我没有加什么太大利润，拆它也挺麻烦的，把气囊什么都得拆了，因为那个东西都是明价的东西，你可以随便问。对的，不少。950。对，因为我能给你做到优惠，尽量给你做到最大的优惠程度。那个好，收到。那个节温器就是装在你那个红袋里边的那个啊，对，就是我。对，都装好的。好。水温也都试好了，防冻液都给你换的新的，加好了。行。对，行了，都试好了，你就可以走了。啊，对，行。行，你妈你的。行，好，没事，客气。嗯。